大家好，欢迎来到以色列实时中文报道。9月30日新闻，今日摘要：川普宣布和平计划，哈马斯回应川普计划，总理未同意建8国，伊朗处决间谍嫌疑人。国防部官方消息，以军与辛贝特剿灭10月7日入侵恐怖分子。以色列国防军和辛贝特继续打击10月7日入侵的恐怖分子。2025年9月9日，在南方司令部指挥下，突击队袭击并击毙了哈马斯贝特哈嫩营纳赫巴部门指挥官穆罕默德·拉希德·穆罕默德·马斯里。马斯里曾于10月7日入侵以色列，并参与血腥屠杀，还在2025年4月19日策划贝特哈嫩恐怖阴谋，导致军事长加利普·苏莱曼·纳萨拉身亡，一名女作战军官、一名第414营战地医务兵及另一名女作战军官重伤。战时，他还多次策划针对以军和以色列的袭击。以军与辛贝特重申将继续打击所有参与10月7日屠杀的恐怖分子。川普宣布和平计划，川普称其为世界3000年来最伟大的计划，核心是将加沙建成去极端化、无恐怖威胁的地区，并启动重建造福加沙人民。若双方同意，战争将立即结束，以军撤至约定线并暂停军事行动。72小时内所有人质需获释。作为交换，以色列将释放250名终身监禁囚犯和1700名自2023年10月7日后被拘留的加沙人，并大赦解除武装的哈马斯成员。加沙将获全额援助，用于修复基础设施、医院、面包房和道路。物资由联合国及国际机构分配。拉法口岸按既有协议开放，临时治理由技术型巴勒斯坦委员会负责，受国际和平委员会监督。委员会由川普主持，托尼·布莱尔等国际人物参与。该机构负责加沙重建，直至巴勒斯坦权力机构完成改革后重新掌控。计划要求哈马斯退出治理，所有恐怖设施被销毁。加沙在独立监察下非军事化，美国与伙伴国将组建国际稳定部队进驻，为巴勒斯坦警察部队培训并协助边境安全。以色列将不占领或收复加沙，而是根据裁军标准分阶段撤军，同时保留安全警戒线，直至确认无威胁。若哈马斯拒绝，计划将在以色列控制地区实施。以军和伙伴将继续推进援助和安全行动。该计划还包括跨宗教对话进程，最终为巴勒斯坦自决和建国提供路径。哈马斯加沙领导层同意停火，以伊兹丁·哈达德为首的加沙境内哈马斯高级官员已表示同意停火计划，并授权驻卡塔尔的外部领导层与调解员达成最终协议。加沙领导层希望冲突迅速结束，并将决定权交给哈马斯在国外的政治局。卡塔尔与土耳其警告哈马斯。卡塔尔和土耳其向哈马斯发出严厉警告，称美国支持的提议是停止战争的最后机会。两国明确表示，如果哈马斯拒绝或拖延该计划，他们将无法继续提供政治、经济或外交支持。消息人士强调，这是一个决定性时刻，任何犹豫都可能导致哈马斯被彻底孤立，并造成不可逆转的后果。川普敦促哈马斯抓住机会。川普总统表示，所有阿拉伯国家都签署了协议，穆斯林国家都签署了协议，以色列也都签署了协议，我们只是在等哈马斯，而哈马斯要么采取行动，要么不采取行动。如果不采取行动，那将是一个非常悲惨的结局。内塔尼亚胡澄清立场。内塔尼亚胡总理强调，我没有同意建立巴勒斯坦国，这也没有写入协议。以色列国防军将继续驻扎在加沙地带的大部分地区。
卡塔尔随后对川普和内塔尼亚胡的对话中达成的安全保障表示满意。川普向哈马斯下最后通牒，川普总统宣布，哈马斯有3到4天时间回应他提出的人质交换囚犯计划，并强调如果拒绝，以色列将采取必要的行动。哈马斯回应川普计划，哈马斯高级官员对路透社表示，尚未正式收到川普的加沙计划，仅从媒体得知相关内容。马达尔维对半岛电视台称，没有收到最新消息，认为该计划更接近以色列设想。塔希尔努努告诉阿拉伯报，我们没有参与美国当前计划的谈判。知情人士称，卡塔尔首相在多哈会见埃及代表和哈马斯领导层，并转达了川普提议。哈马斯官员批评该计划模糊无承诺。马达尔维称其目的是压制国际社会对巴勒斯坦国的声势。努努则强调抵抗武器与建国相关，释放囚犯与战争结束及撤出加沙占领区相关。胡塞武装也批评该计划不可行，称其旨在复杂化哈马斯处境并转移责任，同时削弱国际对巴勒斯坦的声援。以色列政坛回应川普计划，反对党领袖拉皮德、戈兰、甘茨和艾森科特表示支持该计划，并提出安全网，即如果联盟部分成员不支持，反对党将投票赞成。利伯曼和贝内特尚未表态。川普计划的经济影响，在协议背景下，新谢克尔升值 1.7%， 对美元跌破 3.3%， 全球油价下跌 3%， 现报约每桶63美元。多国部队或参与瓦解哈马斯。一位以色列高级安全官员透露，预计负责瓦解哈马斯的多国部队可能由阿联酋、阿塞拜疆和亚洲部队组成。加沙战斗持续，以军继续在加沙作战，空袭沙提营地，夜间爆炸在以色列南部广泛回荡。加沙战事激烈，纳赛尔地区爆发激烈交火，双方对面冲突持续。以色列坦克突入萨哈巴和萨拉亚枢纽，这些加沙市中心地带的地点引发居民恐慌。5名以军士兵在哈马斯袭击中重伤，6人轻伤，均已撤离。阿尔卡德尔枢纽站恐袭，一名恐怖分子在阿尔卡德尔枢纽站实施汽车撞击和持刀袭击，2名青少年受伤，其中1名15岁，伤势中度至重度，另1人伤势中等，均被送往耶路撒冷医院。袭击者为32岁的马赫迪·迪里耶，来自伯利恒附近的贝特法贾尔，被一名持枪平民赫兹内哈马退役上校当场击毙。以军随后封锁道路并搜查周边城镇。内哈马回忆，他起初以为是车祸，但在听到有人高喊恐怖分子持刀后，朝袭击者开枪，将其击倒。以军消灭另一名恐怖分子。以军部队消灭了一名手持枪支和手榴弹的恐怖分子，该人试图用毯子掩饰接近以军，但很快被识别并击毙。行动中没有以军士兵受伤。阿克里恐袭受阻，18岁的阿克里居民伊萨马迪因参与 ISIS 并与外国势力有联系被捕。他计划制造爆炸装置，并在汽车站袭击以军士兵。计划更新，反对党议员利伯曼表示必须欢迎。联盟党议员斯莫特里奇批评称，这是把安全交给外国人。纳夫塔利·贝内特认为这是艰难但必要的一步。据报道，政府不会就该计划整体投票，只会对以250名屠杀者交换人质进行投票，以避免联盟垮台。宣言已结束，领导人解散，关键时刻正等待哈马斯回应。抗议者在特拉维夫的阿亚隆高速公路封锁交通，担心计划过严将阻碍人质归还并延长战争。
一位俄罗斯高级消息人士称，如哈马斯拒绝，卡塔尔将驱逐其领导层。沙特、约旦、阿联酋、印尼、巴基斯坦、土耳其、卡塔尔、埃及和巴勒斯坦权力机构均表示支持该协议，而伊斯兰圣战运动拒绝。以色列防范伊朗报复。以色列正在为伊朗在快速制裁后可能发动的袭击做准备。伊朗处决摩萨德间谍嫌疑人。在德黑兰，伊朗当局处决了数据库专家巴赫曼·乔比阿斯尔，指控他是摩萨德在伊朗最重要的间谍之一。官员称他在海外被招募，能够访问政府和电信数据库，并以金钱换取机密信息。伊朗总统表态。伊朗总统称，美国对伊朗在核问题上的真诚努力采取不理智行动，强调伊朗永远不会寻求核武器，这一立场基于宗教裁决和原则。土耳其监控人道援助船队。土耳其国防部宣布，正在密切关注全球苏穆德船队在东地中海的人道主义援助行动。声明称，土耳其海军舰艇随时准备协助运送援助物资，并与国际伙伴协调开展搜救任务。胡塞武装袭击货船。一艘货船在也门亚丁东南120英里处遭到袭击并起火燃烧。世界新闻焦点。丹麦召集预备役部队，理由是外部威胁增加及无人机入侵事件频发。法国总统马克龙宣布向丹麦派遣配备反无人机装备的特遣队，瑞典也将采取相同措施。俄罗斯总统普京签署法令，正式宣布俄罗斯退出欧洲防止酷刑公约。总理返回途中。总理从华盛顿返回，于30日18点左右抵达。银行罢工。以色列哈波阿利姆银行8000名员工今日罢工数小时，关闭全部银行部门及180家分行，抗议管理层在巨额利润下仍削减开支。航空旅行受影响。由于希腊可能于10月1日开始遭遇袭击，前往以色列的航空旅行受到影响。自拍船队接近。自拍船队距离以色列约250公里，正接近以色列水域。埃及西奈半岛军事部署。贝都因部落消息人士称，以色列加强对埃及在西奈的部队监视，并在边境部署观察气球。埃及军队人数为数10年来最多，超过打击 ISIS 分支时水平。埃及军方在边境设检查站，疏散居民，将部分区域转为军事区。叙利亚邀请巴勒斯坦人登记。叙利亚政府首次邀请长期未获合法身份的巴勒斯坦人到巴勒斯坦难民管理局登记，获取官方文件。1956年后，抵达叙利亚的未登记者此前被认定为外国人，虽有部分权利，但无法享受教育和工作许可。这是叙利亚政府首次执行相关法律。总结：川普宣布和平计划，哈马斯加沙领导层同意停火，内塔尼亚胡否认建八国，以军加沙激战，恐袭频发，伊朗处决间谍嫌疑人，土耳其监控援助船，胡塞袭击货船，欧洲加强防御，普京退约。感谢您的收看，请持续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将实时连接世界与以色列。再见。